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明镜人物。今天的人物还是川普，川普的糟心事儿，律师自救反咬，党鞭鞭打连任。美国总统川普在国际上指点江山、笑傲江湖的同时，私下的烦心事儿却一桩接一桩。一边是老朋友警告他，他的私人律师科恩可能在面对刑事指控的压力下反水，对他反咬一口；另一边是国会重量级的共和党议员纷纷拒绝表态支持他的竞选连任。与川普总统拥有数十年深厚交情，曾帮他打过两次离婚官司的律师高德伯格，日前在电话交谈中对川普提出警告，要川普小心被私人律师科恩窝里反。高德伯格跟川普说，科恩被联邦检察官搜查之后，面对恐吓将承担的犯罪刑责，可能决定与检方合作。据《华尔街日报》18日报道，高德伯格接受访问时说，他在13日与川普的电话交谈中警告川普务必小心被科恩反咬一口，因为科恩遭到联邦检察官大动作搜查之后，面对可能面临的刑事犯罪起诉，可能选择与检方合作，协助检察官进一步调查川普。从1990年代开始，高德伯格便担任川普律师，为川普处理过房地产官司和前两任妻子的离婚官司。高德伯格在访问中表示，13日接到川普打来的电话，他也表示在这通电话交谈中对川普提出警告，要川普千万小心科恩可能变节，千万不要继续相信科恩。虽然科恩日前曾在推特发文表示自己将全力保护川普，但高德伯格对川普比喻说，如果用一分到一百分作为评分标准，一百分表示绝对捍卫川普到底，那么科恩现在根本连一分都不到。高德伯格指出，他在电话中对川普说，如果科恩遭到检方起诉的话，就绝对再也不会挺你的。高德伯格分析，光是与客户之间的大批通讯资料被检方查封，加上恐将遭到联邦检察官起诉，如此庞大压力就可能让科恩自身难保。在电话里，高德伯格也提醒川普，千万不要同意接受特别检察官穆勒的约谈，不管怎样，绝对不要去。高德伯格表示，川普如今最佳自保之道就是直接把司法部副部长罗森斯坦给开除了。不过，川普早些时候表态自己不会开除罗森斯坦。与此同时，国会数位众院与参院议员表态，还不准备支持川普总统竞选连任，这或许给信心十足的川普泼了一盆冷水。CNN 的报道称，有超过20位共和党籍国会议员接受了访问，许多人拒绝说他们支持川普竞选连任，几乎没有人给予总统绝对的支持，这反映出川普在国内的政治地位还充满不确定性。当被问到是否支持川普连任，参院共和党党鞭约翰·康宁说，我不知道世界会变成什么样子，应该是我想象不到的情况。几天后再被问及这个问题时，身为参院共和党二号人物的康宁采取了回避的态度。他说，我还没想那么远，我现在还为中期选举发愁着呢。拉马尔、亚历山大等多位资深共和党参议员也对这一问题采取了回避或者模棱两可的态度，几乎没有人给予川普绝对的支持。和很多以前的总统上任后等等看不同，川普一上任就宣布了自己会再度参选。以上是栗子为您播报，谢谢您的收看。